适合在晚上，甚至有时候吃一点点宵夜。有时候睡不着也是因为肚子饿，很多人睡不着，对，就一定要起来吞一点东西，感觉好像有饱足感就去睡着。所以上次我也教过大家冷泡香炒菜，冷爆香对不对？对，我们的蒜油对不对？所以一般我会建议大家，我们的油哈，通常不要一下子下太多。你看地中海料理，对，地中海料理，因为我们台湾人，我们这个台菜喜欢爆香啦。对，其实我建议大家，如果可以的话，不用爆香都没关系，就是你把你的食材直接放进去了，对。就有点像地中海料理，其实最大的精髓哈，很多人可能不知道，以为都只有橄榄油啊、葡萄酒啊、葡萄红醋。其实我发现最大的精髓是不油炸的东西。哦，他们很少油炸，对。美式的话就样样油炸很多啦。对，他们几乎都是冷油料理。就等一下我们做完这一道好香哦，荞麦面，我们等一下就把它做冷油的烹调的方式这样。那这菇类也是比较多，还有一个助眠的成分哦，除了色氨酸，它有一个比较特殊的成分是有伽巴。就是伽巴，对，伽巴也是现在发现，哎，原来这个现在吃的我们的全谷类啊、糙米啊，或者是刚才今天我用的这个荞麦面，它比较有多这个伽巴的成分。哦，原来是这样。哎，可是我想请教江医师，哎，因为像譬如说地中海料理啊，大家知道很健康，可是像他们就是像意大利人啊，他们常常在吃饭的时候，他们都会来杯酒啊，他们都会喝很多酒啊，然后有人就说，哎，酒的话比较助眠啊，所以酒真的是可以助眠吗？其实睡觉前喝杯红酒什么的。OK， 对，就说第一个我们是不太建议了哈，因为酒精它本身是主要成分是乙醇嘛，那乙醇是可以让人脑袋放松，是可以比较容易入睡的，但是它代谢之后会变乙醛，乙醛就是会让人恶心、想吐、脸红啊，心跳加速，甚至会让睡眠不稳定。那是不是第二天早上的事了？不是，就睡眠当中就容易醒来。睡眠当中就忽然醒来，对，就会容易醒来，因为睡眠会不稳定，不容易熟睡。对，这样蛤蜊已经开了，对不对？那这个时候我们才把这个，像我一般这种食材，我就不会太早下煮太烂，就这个时候才上去把它拌，用余热。青椒、红椒、黄椒都可以。对，要用一点苋菜或菠菜，这也是比较多这个所谓的膳食纤维以外，还有就是比较多这个我们刚才讲的那个色氨酸或者是这个伽巴的成分。对，因为我们刚刚讲到色氨酸啊，哈，牛奶啊，哈，这些都可以助眠哈。哦，荞麦面是 DGI， 所以它就不是精致淀粉。对，它甚至对我们血糖稳定是比较好的啊。那最后我才会把这个橄榄油淋上去。那增加一些所谓的脂溶性的维生素的吸收。日本的荞麦面做成意大利式这样。哦，这看起来营养很均衡。对啊，所以王老师又选好颜色，好多又绿。对，因为光看心情就很好。没错，这也是心情好，也是我们能够放松睡觉很重要的因素。对，那你讲到放松睡觉，我想问一下江医师，哎，江医师你日理万机，然后要看那么多病患，你自己有没有睡眠障碍啊？你都睡多久啊？我睡眠问题很大。你睡眠问题很大，你真的自己睡眠问题很大。所以当睡眠的主要是睡不够啦，对，睡不够，都睡几小时？平均4个半小时。4个半小时哈，这太短了吧？一般应该要大概6到8吧。对，所以江医生，那你平常比如说午睡，你会午睡一下吗？就稍微补一下眠吗？对，其实如果我们所谓的这个 take a nap 好，就是 power sleep 这件事情，其实很多人都在实行了，很重要。那对，但是呢，最近的有一些欧洲的研究啊，认为说。也不是说需要固定午睡，对，就是真的听自己的身体的需求，所以就看自己啦。对，而且中午他是说养心，就是我们的心经走在正午11点到1点的时间，所以小休息或者是闭目静养，就是 meditation 也会很适合。对，好，我们现在这个菜是不是已经差不多了呢？对，哇，已经完成了耶。好，那如果你西式一点，就用呛一点点这个白酒。哦，白酒，哦，白酒，晚餐的时候可以加一点白酒啦哈。哎，怎么样 ，Kiwi 好吃吗？好香，非常好吃，而且不用太多调味，它本身海鲜味道就很丰富。所以一般我们在晚餐如果真的要掌握这个所谓的不要影响睡眠的饮食，一定要记住我们刚才讲的几个重点：第一个少糖，第二个要好油，但是不要过热烹调。产生的所谓的太多的自由基或抗这种发炎的物质，这样的原则吃，再加上你的足够的营养，刚才提到的这几个营养，其实你就会发现吃完你有饱足感，身心都得到满足，你就睡一个好觉。真的，身心都满足的话，才可以睡好觉。好，刚刚我们讲到说身心灵都满足的话，就可以睡得好，对不对？哈，那现在呢，有一种颂钵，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好，其实呢，我们常常都会情绪不稳定嘛，哈，然后睡觉的时候东想西想，用颂钵用声音可以助眠。对的，其实颂钵的声音呢，它会让我们的就是从脑波贝塔波降落到了就是阿法波甚至西塔波，所以刚才呢就是医师说的脑脊髓液会在我们熟睡的时候涌入去清理我们
们的大脑，那么颂钵就会让这件事情能够快速的发生，让我们更容易入眠。所以我们在睡前的话，如果用颂钵的话，可以让我们心情比较安定。然后你刚刚讲到的这个贝塔波变成是阿尔法波。对，没错。而且同时呢，就是也会让我们就是催产素的生成，然后让我们的心情愉悦，增加幸福感。对，哇，幸福感很重要哎，这赶快来试试看啊！好，没问题。好，所以就是在睡觉之前是需要有人帮我们弄吗？还是我可以自己敲？其实自己敲就可以了。尤其是我们像现在我是示范，然后呢就是在主持人的周边，但其实自己放在身上也是很适合敲击的。那我也想邀请就是大家在这个颂钵的声音当中可以闭上眼睛。等一下我会带领大家去做呼吸的静心。现在可以先将自己关注到呼吸上，每一次的吸气都落到身体最底的地方。这一次吸气吐完了之后，慢慢的吸，2、3、4，停，2、3、4，整个非常宁静的感觉。吐，2、3、4，停，2、3、4。我觉得我跟这个宇宙大地已经合而为一的感觉了，就非常的宁静，很容易进入到了就是我们的地塔波潜意识的层级。那我也想放在背上去感觉一下背部的敲击。哇，大家都睡着了耶，是吧？对啊，忽然都觉得很想睡。来，你看，就放在背上的话，哇，感觉身体的动觉得有一种就是全身上下都被震动到，然后非常的宁静，心情很稳定的感觉。所以江医师，这是真的有这样的医学原理吗？的确有，可以助眠。对，而且现在事实上有颂钵的机构把他们的颂钵疗程送到我们德国总会来做验证。现在进行是 ING， 因为现在正在验证当中。正在研究。对，就是说，因为音频本身包含光线啦、触觉啦，我们所谓的眼耳鼻舌身嘛，对不对？就是佛家的这个五感，但是它最后会进入到意，就是到我们的大脑里面。对，那声音其实就是一种五感里面的其中一种，所以的确是可以助眠。好，但是那个农维敏，我想请问一下，如果是一个人的话，比如说旁边没有人帮你弄，你一个人的话，自己要怎么做这个颂钵？还有没有什么样的人，他譬如说他身体是不可以用颂钵来助眠的？我们把它分成2种，第一个呢是利用声音，像刚才我在敲击这个小钵的时候，可以去带呼吸，每敲一下，慢慢的吸气。慢慢的吐气，在这个过程当中也可以进入到 meditation 的过程。对，那么另外呢，比较大的钵的话呢，你可以直接把它放在身上，像我们平躺的时候就放在肚子上，然后让我们的身体跟钵一起共振，好像在做内脏按摩。当你把这个刚才的这个动作做完了之后呢，你把身体整个放松开来，那么这样的共振也会帮助我们就整个身体舒张开来，进入到睡眠的状态。像怀孕的人，他是可以做吗？对，怀孕的人我们会避免，像是装了这个心脏有一些就是起搏器啊，或者是有一些其他的异材质在我们身体上，我们尽量不要把钵放在身上去敲击。有金属的，有金属的，对。那大小的钵，大小的颂钵有什么差？其实刚才也可以听到大的钵声音低沉，对，给共振；那么小的钵声音清亮，很容易帮助大家集中。所以颂钵它还有一个就是让我们的自律神经是比较平衡的，交感神经、副交感神经，他们本来会自己去调节，只是我们现在很多的人因为压力很大，所以反而呢晚上呢不睡觉，白天没精神，就是自律神经的失调。那么颂钵会让这一个自律神经是比较平稳，所以有些人听了很容易专注，进入到 meditation 状态冥想；有些人就会听了好放松哦，就想睡觉了。2位是不是已经很想睡觉、很放松？我之前有经历过，其实颂钵真的可以让你 focus， 就是说转念啊，我觉得这个动作很重要，对，让你的念头集中在这个声音里面，除了声音的共振，那你的念头也是一个共振。对，要不然的话，你第2天人家想说啊，第2天还要干嘛干嘛的，一大堆杂事都在我们的这个脑子里面。好，我们休息一下，稍后回来。刚刚我们节目讲到说，很多人睡不着是因为枕边人打呼的关系，而且呢，打呼的人很多人都有这个睡眠中止症的问题啊，所以我们要怎么样避免打呼？是不是要练肌肉？没错，刚刚都有提到，除了这些
空腔它被压缩，让你的进气不顺，会引发打呼之外，我们提到说我们肌肉力量不够的时候，喝太多啊，肌肉太放松的时候，其实会产生这些压迫到气管的动作，就会打呼。所以我们刚刚怎么去治疗这些呢？其实以上那些什么水牛肩啦、双下巴啦，通通可以练运动、练肌肉去把它支撑住。哎呦，这太重要了。那要练哪里的肌肉呢？不只是舌头，其实整个肩颈。比如说你真的有水牛肩，你真的要去把水牛肩这边肌肉把它改善。所以今天教3招给大家。OK， 好，第一招来，我们通常都是看到什么形状会觉得你一定会睡眠呼吸中止，一定是这样子，对不对？所以第一，你后面这边后颈的肌肉要练起来。再来，我们同时去训练舌头，怎么做呢？很简单，我们有点上半身往前倾这样子。做个抬头，然后顺便舌头在里面也做一样的动作，有点舌根下去顶上颚，往后滑。所以我们同时做一个类似像往前移动，挖一个图，这很像胃粉。对，就一个胃腹向后。那你的舌头也要在里面同时做胃腹，舌头也要同时往上顶住上颚。往后舔，往后拉，我们同时训练整个后颈这个地方的肌肉跟舌头肌肉往前，往上，往后。好，这是第一个。第二招呢，我们来治疗我们双下巴。我们双下巴怎么治呢？其实这边也是有肌肉的很重要。除了不要过度肥胖之外，当你肌肉太松也会打呼哦。所以我们同时做一个往后仰的动作，让它做一个仰卧起坐，收下巴往前，对，往后仰。OK， 收下巴往前。那这个时候我们的舌头要怎么一起做呢？舌头一起训练呢？我们往前做一个俏皮的吐舌头，做一个吐舌头动作，吐气，